哎，我们是不是第一个进来的呀？地上面有别人走过吗？有别人走过吗？我们终于把这一段森林给走透了，这是另一个的入口，这个栏杆。接下来我们就往山包上面走吧，有人在里面看到小路就好了。你在前面走，这地方雪是干净的，都没踩过。爬到这个山坡的顶部，然后上面又是平坦的，在上面走到另一边再下去，这个入口那边雪天走路太有意思了，我们是完全走没有人走过的路了。好深啊，幸亏穿这个登山鞋的，其他的鞋根本都不管用。看这条羊肠小径爬上来，我们春天的来走的也比较多，夏天呢因为叶子太多了太潮湿，就不怎么往这边来了。秋天呢有时候来走一走，春秋天啊到底是最好的季节。哎呦我的天，我好累雪里面走路本来就会累嘛，结果车子开车会油耗高一样的，因为摩擦力阻力，你很多这个能量就被损耗掉了，打滑掉了付出同样的能量。走，前面这段坡的很陡，要不要我先走，给你开辟一条路出来？你只要不说话，什么都行。中间呢有一个坑。你怎么那么多废话？中间有个坑，哎呦，中间有个坑，这儿一不小心掉进去，还弄了个绳子把这儿给拦起来了，这儿塌陷下去的。这儿，哦，这个坑里面是实心的，不用担心。我们已经走到这个小山包的上面了，沿着这个小路爬了很长了，媳妇走的都走不动了，我还推了一截。然后这上面这个雪，我可以来直播吃雪了。太凉了，拔牙主要，那雪好干净啊，贼干净。大家应该有这种经历，只要在北方生活过的，雪里面走路肯定同样的路，因为有雪了你会觉得很累，因为一步三滑呀，总是有一步朝后退。这地上面的很厚啊，今天这个雪是真大，这天气预报没有失真啊，很准啊，十年为雨。咱不说高地啊，说这边的平原丘陵地带能下到这么大，的确是我们第一次在这么大的雪里面。那边因为是高地的，那边是庄稼地，白茫茫的一片，我可以到那儿拍一下庄稼地。到那个边上，上面是裸露的，没有树，都是田地。这还有一个什么东西啊，一个木架子。好，来这边来拍一下这儿也有人走过这地方，因为这边的人特别喜欢在乡村走路，老外。这个地方森林环绕的，沿着这个边上还能弯弯曲曲的。
我们以前反正也在上面都走过的。那个地方有一个特殊的建筑物，就是那种飞机导航的那种引达机样的，是个自动的。你从远处一看，那地方就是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围得严严实实，中间是那种信号塔一样的，作为地上面的一个那种应答点，我感觉是给飞机导航用的，通过卫星。太舒服了，你瞧这个雪，咯吱咯吱，每一步下去。我们出来实际上只到了个森林口，也就700米，了不得了。上面还挂着那个小符号，叫啥意思？那这条路是横设西边的山路。这边呢，平地了吧？刚才我们从下面就从那个地方走过来的，我指着这个山谷，小路就是从这下去的，到了个小溪边去喝水的，就这样一个山洼洼。小路也没有，你瞧，你看我们的鞋子完全被雪盖得不成样了。你看，这个雪好粉呐、啊，特别松软。没有啊，你刮一把全是水，我刚才刮。这个好多了，很粉，好吧？因为气温低，这次雪下得非常好。以前下过那种特别湿的雪，那种雪下下来以后很快就化掉了。赶紧回去，小猫在屋里等着。前面不就下坡了吗？哎，好不容易找到一家，要不要把它扔到我们阳台？阳台现在那个雪是没有被任何破坏的，那么厚一层，把小猫猫扔到雪里面，让它在地上面打滚，特别喜欢打滚。白猫在雪里面玩的多好玩，这个场景。你刚才看到它走过来是什么样的呀？它为什么没有白天？你说它家车早就出去了，为什么白天没有到厨房这边？来叫门呢？不知道，可能他一大早在沙发里边睡觉了，因为我是在外面说话，说了很长时间，他听到了我在说话，他过来。因为用你的话说，他们家如果早都不在的话，人都出去的话，他在外边很长时间嘞。他有可能一大早去过，然后我没。他那个耳朵多精啊！他要听到你出来的，还等你说半天，他应该早都看你一开门，他立马就应该是窜过来。终于等到了。你看这那边庄稼地，不知道什么庄稼，那个雪就没办法盖过它了。这有人骑自行车。我这个地方感觉这个地方就特别湿，贴着我的脖颈，回去这个衣服就要尿在那儿。幸亏屋子里面温度高，回去很快就烘干了。我们快要走到那边下坡的入口了吧？这一段，这棵树都大哦，倒在这儿。天哪，那大根，那个根，这个直径感觉像1米的那种大圆盘。如果骑着山地自行车在这儿骑也挺有意思的。他们这边人那么喜欢在这个烂泥上面骑这个山地自行车，像猕猴子一样的。那到这个雪上骑得多爽啊，就是踩不动，一踩轮子是打滑。就和我刚才那个车的那种感受，那种多绝望哦，在雪地上面，轮子没有附着力，毫无办法。你看看，嘿嘿，这个雪多可爱啊！在手上，哎呀，透心凉啊，那种感觉太爽了，跟棉花糖似的。这地方的确是有人走过了，这地方被踩的好多了个印，但是这雪又下的把之前那个脚印给盖住了，感觉这个小雪已经很小了现在的，但是它一直在下，很密，特别特别小的雪花。
怎么还没走到下坡的？快了吧？那再有个手机那个天线基站，我一般走的比较快，媳妇走的就没劲了，我已经把它甩的都不见影子了。刚才我说的，我说这有个手机哦，那个飞机飞行的那个应达那个塔哈，就在那，大家能看到一个非常特殊的一个建筑物，它肯定不是基站，它也不高，但是一个圆形的非常规则，中间有一个那个基站一样的那种那些设备，一个设备，然后四周搭起来的那种形状特别的怪异，一个纯圆形的能看到这儿，然后前面再一个手机信号塔，刚才我说的我已经看到了，走到信号塔这儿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开始下坡了，然后就一路下坡，到了那个底的话，那个谷底的话就是我们刚才进森林的入口那儿，所以我们走了一个完美的闭环，应该是一个腰长的那个形状，从下面的山谷底下到了个山上面走回去。但是像这么大的雪，以前我们也有一次下雪完了以后进来走的，但是很明显没有这个雪好啊，那个都是雪下完了以后也没这么大，这次这个雪号称十年未遇，十年一遇的雪，的确哈，在我印象里面这么好的雪还真不多见。那这种雪的话一般保存不太多时间，估计也就明天一天差不多就能化了。好了，到了这个信号塔这儿了，然后这个下坡也在这儿，哦，那个木桩呢，这个信号塔不知道现在用的是什么设备，早期的话我经常看到那个中兴的中兴通讯那个设备，现在的话好像都换成那个欧洲的了吧，那个爱立信的，前两年就这个是下坡的吧，然后这是可以走出去的，以前我们走过，哎，又看到其他人了，遛狗了，牵个狗。好，从这儿下去，我们有一次走到这儿就看到小鹿的，怎么还不过来呀？哦，看到了，这个设备能看到什么设备吗？因为我前两天走路看到个基站，上面是爱立信的，好像没有那个设备标识在这个屋子里面了。我看到的是那种那个基站直接挂在外面的爱立信，鲁肚子在能看到的，下面一个配电柜，然后一个设备间，这还有一个摄像头了，在什么地方啊？摄像头呢？画了个摄像头，你看那个，这个应该是光缆吧，接到了信号塔上面下来，这是一个高处嘛？我怎么感觉这还雪好厚的样子？这次说是十年一遇的雪，名副其实吧。我们从这条小道一路往下走到这儿的话，好多灌木，刚刚媳妇唠叨说小鹿怎么看不到呢，然后小鹿刚才就在这儿，但是我并没有拍，可以看到我们过来了立马就钻到这个树林里面去了，只有一只，那小鹿也不大，你看我们前些天在人家那个鹿园里面人工养的那么多鹿，但是这个林子里面野生的大概我们最多就看到两头，这小鹿不知道跑到什么地方了，你看这儿多么密，它肯定躲在那个里面，这儿的松树，这个好像是竹林那样的感觉，那个小鹿刚才露个头露个大半个身子我都看到了，没想到还真让我们遇到一只。哇，这一段的这个灌木长得好密啊，把这路遮的，松树已经我们走到的松树上边，感觉真舒服，在这个雪地里面趟着走，我们也不怕雪也进不去，这就是一个小高地，下面是一个河谷，非常平坦。哎呀，这个地方真的是那个平坦的地方，我们在的地方挺好玩的，一条那么不起眼的小河，然后到了那个汛期的时候，那个水发大水漫起来，把那个下面那个农田那一片平地全部都泡在那个水里面。哎呀，真是我们这个地方住的真好，我们俩没有那个风险，但是
离得这么近的地方，什么这种天况都能看到。你看松树多大，把它砍下来就可以当圣诞树用了。但是这个林子属于公家的，属于一个政府的，不是私人的。好了，我们已经快走到这个下面的那个入口了，最后一小节了，最后一节下坡就下到我们来时的入口那儿了。哇，今天这个走得太过瘾了，实在是过瘾。我们这个登山是高帮这个登山鞋嘛，所以防水性很好，直接就在雪里面拖着走无所谓。唯一的就是这个裤子穿的，我这个牛仔裤后面始终感觉都湿了。幸亏出门的时候我说不要拿伞，不用打伞，下雪不用打伞，不打伞走才过瘾，拿着伞累赘，这个和雪亲密的接触。不过现在这个雪已经很小很小了，就很小的纷纷扬扬的小雪踩子在空气中飘，没有雪花那种概念了，基本上接近尾声了吧。在这一节的比较窄啊路，哦，快要到那个什么了，快要到下到那个坡底了。一路走一路倒伏的大树，这又是一棵，到处都能看到麻雀。这个麻雀地上面的，你看这个掏的这个好多这个小窝这个洞，然后树叶子就是麻雀掏的。麻雀在这个下面钻进去的话可以晚上过夜，里面多暖和呀。你看这下面被它掏的，被那个树叶子被它掏的。哎，头上面有飞机飞过，客机哈。刚才山顶我做了个应答机，给飞机指引的，自动的。你看那个下面，现在我们站在这儿，这离这个边缘比较近，有人走过来过，已经听到那个铁道的声音了。倒伏的那个树，我们刚才从这条路走进去的。我们走到这边开阔地带了，河谷的开阔地带。那天下大雪的那一天，我们就在这个林子里面走的，整个从那一头穿到这一头，然后爬上去回来，然后这边是那个河谷地带。到了春天的时候，这一段的这个路边就已经开始有野韭菜了。火车到了个声音，又有火车过来。好了，终于走了一个闭环了。不过我已经没有带手机 GPS 记录的习惯了。我靠，这一段的倒伏了多少树，右边密密麻麻的。